关键时刻，我们刚才谈的就是现在民进党非常清楚是这么大的一个灾难，这么多一个伤亡，这么大的一个经济损失，民进党绝对不愿意当那个战犯，他也绝对不背这个锅，不然这个锅一背上去的话，那2022的选举、2024的选举他们就不用选了。但我要把锅甩出去，现在很明显的，我就甩锅到了双北，所以才有苗博雅讲说，哦，台北好像犯罪了，台北人好像做错了，现在台北人在坐牢，不但台北人在坐牢，全台湾都在陪双北在坐牢，甚至还讲说，全台湾都被双北的县市长给绑架了。这个时刻，柯文哲丢出了一个讯号，这也是让人觉得我们期待，我们也希望这个样子。他说，再给他1个月的时间，应该够，北市要清零是做得到的。那如果1个月的时间，北市能够清零，双北也就是新北能够清零吗？真的，我们再撑1个月，我们又可以过像过去一样比较安心的日子吗？所以，施总，今天柯文哲讲这个，你够得操大本给归，还是有可能呢？而且柯文哲下了一个军令，这个军令是什么呢？他说再给我们1个月的时间，应该能够台北市要清零是做得到的。好，那他今天你在操多吧？宝姐，今天是16号，也就是7月16号1个月之后呢，他认为说台北市是可以清零，那到底能不能够做得到呢？事实上，他在前几天6月13号他就说什么大规模的会战已经结束了。哦，他说接下来大规模会战，对，他说接下来他说已经这个感染人数应该可以压制得住。他说接下来是进入所谓的巷战。哦，所以他其实有他的策略。他那几天的时候就说，让我们现在用的方法是所谓的针对热区，譬如说感染人数的有感染人数的这个地方，我们就有所谓机动的这个快筛队到那个地方，针对他的疫调，然后做周边人的这样子精准的这个打击，也就是所谓的巷战。那因为他这样做之后，你可以看到这几天台北的这个台北市的感染人数约莫在50人左右，压在50人左右。如果再继续往下压了之后，他认为是可以做得到的。好，那台北市的话，1个月可以能够清零来说的话，我们认为还有一个地方也是非常重要，那就是新北市。新北，抱歉，可新北不是很严重吗？新北市在这几天来说的话，已经这个确诊人数都降到2位数之下，这几天大概约莫是维持在80到65之间这样一个数字。可是我觉得新北市接下来也很有机会会快速的往下降。为什么？因为事实上台北市的方法是游击战，对不对？那个侯友宜市长他采取的方式是他自己讲叫做热区呢，我就围堵你；那冷区就是比较没有这个地方，我用坚壁清野的方式。那到底是什么方式呢？热区围堵，对，冷区坚壁清野。好，那到底是怎么样？在热区这个地方，包括说像在板桥，或者说在三重，或者或者说新庄，或是中永和这个几个地方，它就设立有固定的筛检站。哦，固定筛检站就是，如果你认为你在这个他们会划分很细的去，如果你有去看新北市公布的这个资料里面，他会把每一个里都框出来，每个里它都有所谓中风险、低风险，它会不同的变化。那如果你在中风险区的话，他会说你赶快自己来快筛。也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你自己有症状的时候，你就来快筛。他在社区会有所谓的快筛站，那社区的快筛站离家里会很近吗？对，社区快筛站大概都是跟周边的医院合作。那他会做什么？他会做除了快筛之后，他还会做 PCR 的这个检测。这个就是所谓的，他有一个社区，那他还有一个机动的。其中就说，如果这个地方呢，现在变成是重灾区的时候，我会再派1组人到那个地方去，加码在那个地方去的时候，但是他做的是什么？他只做快筛，他这样可以加快整个快筛的能量。然后一旦你快筛确定是阳性之后，我就马上把你送 PCR， 用这样的方式，我可以很快的抓到你可能会感染的这个相对的人数。所以你看，他这几天公布了很多人都是无症状感染者，抓到越来越多。现在听说新北的无症状感染者有6%，对，也就是今天。他不是讲有65个感染吗？对，将近40个人，对，是无症状的。为什么无症状？因为他都是自己出来筛，也就是他用所谓的风险等级。所以如果你去看新北市公布的资料，像我礼拜6有去筛，你去筛了？因为什么？因为你没事吧？没事。因为为什么？因为我们所在区的板桥的这个位置呢，我们所居住那个里是低风险区，但我们周边都是重风险区。那重风险区的话，很多人都已经去筛检完之后，他会说建议里长有时候会说如果现在的话，如果你可以去筛的话，你就赶快去筛。所以你们里长有叫你去筛，对，就去筛。所以你就知道，事实上新北是用这样的方式，他一直不断的筛，抓出非常多人。那现在抓出这么多人之后，那比较冷门的地方，像这几天不是爆发金山有一个群聚事件嘛？对，他就成立一个快筛的这个小组，他就直接到金山那边去。然后到金山那边去的时候，他就针对确诊人数在做所谓的你周边的疫调，然后做这样的这个快筛的这个动作。所以其实现在双北市都已经在做这样子大规模的普筛的这个广筛的这个结果之后，现在整个这个的确它的这个所谓的清零或者说
确诊人数下降的状况是可以期待的。好，施总，你是住在新北，结果新北现在有38个筛检站，还不包括机动的。对，你可以看到，事实上非常非常多嘛。你看这个淡水、金山这边、汐止、瑞芳、中永和这边都有。你看很多很多的，你看它甚至还有什么泰山机动筛检，它就是用这样的方式，就是有些是固定的，固定住在这个地方，你就反正你要来筛就在这个地方筛。我上次是去板桥江翠这个地方，你就筛完之后呢，它还会有所谓的机动小组会出动，就是机动小组来说。甚至他会因为假设你这个地方疫情在增加的时候，我还会再多派人马这样，所以他等于是用这样的方式，慢慢的抓出社区潜在的感染者之后，才会是你看，如果扣除掉那些所谓的无症状感染者的话，其实新北现在确诊人数其实是很低的哦。但是我们还是把它抓出来。对，抓出来的用意是什么？抓出来的用意就是目标有一天会慢慢的清零。你说今天。它有64位的这个感染者，是本土案例，是。可是我如果扣掉40个无症状，你只剩20几个。对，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双北市现在目前的确诊者都开始在降低之中。那抓到的应该很多都是所谓的无症状感染者。所以说进入的巷战就是我要进入社区把无症状抓出来。对，好，那针对确诊者，我再把它抓出来。所以这样等于是锁定很多目标之后，就可以开始慢慢。所以我说。这个柯文哲这个目标不是不可能达到，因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境外来的非常少，对，所以境外基本上是没有什么病毒会再进来。我们只要不解封我们的国境的话，我们现在就是只要把我们的国内慢慢清理。因为现在是6月16，再1个月嘛，再封4个礼拜，4个礼拜之后，或许真的就有机会达成柯 P 所谓的清零的这个目标。好，那你特别提到这次能够完成，而且这次这么快速，是因为台湾。我们真的要人有人，要钱有钱，我们有很多的技术。今天是朝野，也就是民间跟政府不断的合作，是我们可以创造很多 PCR 出来。没错，保监长，事实上除了我们目前政府，你看新北市跟台北市都有这样做之外，现在企业界在加入。那今天早上的时候，很多金控业者开始在企业里面自己快筛，包括说华南金都进来了，包括华南金控，从最早的这个富邦金控，那甚至很多科技业，他们现在自己在快筛，所以等于是现在有很多股力量在同时在运作。除了政府，所以说很多地方在清。对，在弄干净是，就除了我们社区这样在抓之外，企业本身也在抓，所以现在等于是很多股力量。你说台湾在动起来了，对，很多股力量同时在做，所以所谓的柯文哲说能够清零哦，我觉得目标不是只有台北市政府自己在做，而且还要搭配企业大规模的这个筛检之后，你看很多像某购物台，它也开始在这个全部在筛嘛，对，很多都是这样，它是整公司都筛，对，全部都筛，几千人都筛。那很多都是这样子，全部筛之后，企业本身也动起来，用两股力量如果能够结合起来的时候，当然清零的目标虽然很艰苦，但是不是不可能做得到。好，我看你说现在有一个氛围，有一个味道，就是所有的，也就是朝野、中央跟地方都有一个决战时间点，决战7月底。来，我跟大家讲一下哈，我现在开2个图出来给大家看了，补充一下刚刚这个聪哥跟大家讲的内容都知道了，为什么柯文哲他会发下这个豪语或者说狂语，1个月内要清零怎么可能哈？我先给大家看到，刚刚跟大家讲的，今天我们指挥中心所公布的台北市的病例是50例，是50例。好，那你看这个图，但是你要注意看哦，柯文哲的记者会当中，这里有50例，有没有？好，给大家看一下，他的记者会当中，他跟大家讲不对哦。这个是所谓的校正回归，因为现在目前台北市从6月13号开始，这些行政区，宝杰哥你看一下，原本在第20周，就是5月16到5月22那时候，光是万华就有500多例，有没有？哇，到处都很多。然后万华前跟后300多例，可是你要注意看，现在6月13到6月19这里已经剩下6例了。然后包含了剩6例了，剩6例了。过去这几天只剩6例，6月13到现在，今天是6月16，过去4天万华只有6例。你说没有啊？今天还是看到50例不是吗？那是校正回归。所以现在市政府在告诉你，他不违反中央，也不跟中央唱反调的情况下，他用这张图告诉你，现在的台北市，注意看，从原本的没有，所以我现在出门不用心惊胆跳了。所以基本上艺术职工现在已经慢慢往回退了。你看哦，宝杰哥，包含了松山、信义，还有中山，还有中正以及内湖，过去4天是连1例都没有哦，00000，有没有？另外还有1例跟2例的都少。那他现在怎么办呢？他现在是用这种方式去告诉你说，只要是确诊者已经匡列的，那当然做 PCR。但是没有的，就像刚刚这个聪哥在讲的，我会把不断你有接触的人，你可能跟那个同学去吃过饭或怎么样，你有接触过买菜，都劝你去做快筛。然后以这种方式来做的话，再回来刚刚那张图，就会出现它的整个的快筛的阳性数已经降到1点多%了。
那以这样来讲，其实说实在的哈，我不是医师，我不知道办到办不到。对。但是以刚刚这几张，你说阳性率只占1点多%，已经剩1点多%了。你看现在都整个掉下来了，1.1%、1.5%，昨天是1.1%，今天是1.5%。然后再给大家看一次，再看一次就更清楚。从6月13到6月19，第24周哦，就是我们2020年第24周，跟之前完全不能比。1个礼拜500多例，6例，1个礼拜到这个70几例，现在是0。所以呢，全台北的各行政区，这12个行政区现在看起来，柯文哲为什么敢发下豪语？而且我要补充一点哦，你现在的筛检量又比那个时候多很多哎。对，所以筛检量多很多。然后呢，民众呢觉得说有接触，他也愿意去做快筛或进一步的 PCR。然后再加上呢，这整个区域线快筛的阳性已经往下降。是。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柯文哲在讲1个月。如果在1个月以现在状况来看的话，后面还有4个礼拜。对。他希望能够达到全部的数字都是0。很难，但是不是完全没可能。好，所以万华有希望了。万华现在，万华要救啊！万华是台湾的邦港。好，那好，刚宝杰哥跟大家问，所以今天7月底很重要吧？就跟大家问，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就是柯文哲现在发下豪语，7月底希望能够清零，那是台北市。那其他地方新北有没有可能呢？这是一个。第二个，宝杰哥，你记不记得蔡总统在5月13跟5月18，我数字控明记得很清楚，他讲过2次，什么？7月底要打国产疫苗哦，有没有？那也是7月底。可是现在看起来。因为我们的国产疫苗，大家可能对它不是那么相信，它会有一个缺口。那如果有缺口，没有国产疫苗怎么办呢？那就要看看没有办法在7月底打国产疫苗的时候，但至少要有疫苗啊，对不对？那这时候有什么疫苗呢？没有国产可以打，你7月还是得打，因为它本来计划是1个礼拜打100万，一直打到9月以后才有办法1358万的群体免疫，对，60%以上民众嘛。所以7月底重要就第一个，台北市是不可以清零；第二个就7月底有没有 BNT 嘛？因为中国大陆的上海复星8月开始，他签了约，不但只有投资，他也要生产。是8月以后，上海复星的金山，在这个上海的南端的那个金山区的工厂，也要开始生产复必泰疫苗了。现在如果我们买7月底到货，那一定是德国是德国起飞，德国直送了。但是7月底以后就不一定了。所以7月底多重要啊！7月底如果能够清零，如果能够打疫苗，特别是 BNT， 它是16岁以下、12岁以上能打的。宝杰哥，7月底代表什么？代表只剩8月阿收比1个月以后，9月要开学嘞。如果没有办法在7月底清零，或者是打到国际的疫苗，又不能开学了。你9月怎么开学啊？你现在整个经济活动都不行，学生不能上课，大家乱成一团，很多爸妈都受不了了。所以决战7月底，未来的这个月非常重要。好，正好刚刚讲到的，今天苗博雅甩锅给双北，因为他是范云的好朋友，就讲全台湾也就是陪着双北一起来坐牢，也就看到很多网军很多的车也就在就是你双北防疫不力才搞得天下大乱，你双北要负最大责任。可是问题是，病毒会从天而降吗？今天这个病毒是怎么样跑到了双北？再加上双北当时碰到这样的一个状况的时候，他有武器吗？他有装备吗？今天为什么可以清零？今天为什么可以面对这样的敌人？我有PCR，我可以快筛。可是那个时刻，你回想那个时刻，当时你要快筛，你要被笑死的。没有错，我先讲，今天有个新的基因地序，我们台湾到现在看到全部都同一个基因地序，都是英国变种病毒，没有任何包含印度或原始株，所以现在已经全台湾都是这个。对啊，都是这个嘛。那破口从哪里？当然就是3+11，当然就是所谓的空服人员带进来的嘛，不会有病毒自己在万华发芽生根开发那个散出去嘛，所以他们讲万华有南机场，对嘛，了不起就万华南机场嘛，所以整件事情第一件事源头本来就是在边境控管没控管好，这是事实。好了，当台北跟新北本来就共同生活圈，那个时候开始爆发的时候，我想请问一个最实际的。台北市跟新北市市长手上有武器吗？没有吗？我们现在讲所谓武器就2件事，一个是筛检，一个是隔离。我想想看，筛检那个时候谁讲说要普筛都被叫普筛仔嘛，对不对？你就是逆时钟嘛，对不对？你这个人呢，就是不想遵守台湾防疫，然后有背景值啊，有误差。你要普筛，你就是找麻烦；你要普筛，就是增加医疗负担；你要普筛，就是会有伪阳性，你反而要制造破口，你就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谁给那个什么棒是给赛无啊？然后那时候还会加一句我们台湾一天的量能只有1万多，你不要拖垮普筛量能。那我想问了，我们搞了1年多，为什么还1万多？我假设就像现在陈时中不是把这个所谓全自动化 PCR 基因散发下去嘛？我想问，如果那个时候每一个机师空服员回来的时候，我们都给他 PCR 筛检待遇，请问会有破口吗？就算3+11，我们也不担心嘛。不是，当时如果真的是在万华爆发，
你有非常大的 PCR 的量，今天也不会搞这么严重对，啊。我们再退一步，如果航空服员都有做 PCR 的话，根本不会拓开。好，就算拓开了，那个时候从万华，包含狮子、泸州狮子会等等的，开始做 PCR 匡列，也可以马上把这个疫情尽可能的压低嘛。所以呢，第一件事情，那个时候确实我们快筛、还有普筛、还有所谓 PCR 量能不够，这是事实。第二件事情，那个时候有多少人被因为请你轻症确诊者待在家里，造成所谓群聚感染，多的要命嘛。因为现在双北非常的清楚，家庭感染占40%多，是谁把这些人放在家里的？是那个时候是指挥中心公然出一个告示牌，说如果确诊怎么办？轻症，请你待在家里等候通知。可是呢，如果那个时候已经有所谓的集中检疫中心的话，集中隔离中心的话，请问那个时候会有家庭群聚感染吗？不会嘛。所以说这件事情病毒来得又急又快，确实。可是台湾那时候手上没有任何武器抵抗这个病毒，也是事实啊。再加上你手上武器都没有，那时候双北的市长，包含柯文哲，包含侯友宜哦，提出的建议，请问指挥中心有听吗？没有吗5月12号的时候，5月12号注意哦，5月15号我们台湾才3级哦，对，5月12号的时候，柯文哲就说把台北市列为准3级。然后呢，什么时候台湾才变3级？5月15号，那2、3天，我们还不断的批评陈时中说，陈时中你为什么不升3级？为什么不升3级？早就已经到达3级的条件。我想问，如果我们找个3天，找个5天，那个社区感染1到10人，我们就坦然面对它，变成3级的时候，我们会不会更早清零？也是会嘛。然后呢，5月15号的时候，侯友宜说桃园跟基隆要同列3级，也被骂得乱七八糟的。最后结果呢，一样，隔2天后，整个台湾都变成3级。然后呢，那个时候双北先说干嘛？要国中小停学停课，对不对？陈时中说什么？请注意小朋友的受教权。结果呢，最后呢，一样国中小停班停课。所以其实很多事情呢，对于双北的市长来说，确实在整个防疫初期，要武器没武器，要政策工具没有政策工具的前提之下，确实不好处理。可是你看现在阳性率，新北市哦，从6月13号的81人，6月14号98人，65人，到现在的65人，确实下降，靠什么？大量快筛跟大量的普筛嘛。刚讲所谓机动快筛队，它不是这样的，它是整个36个新北市有36个社区快筛点，然后呢，哪里热区机动快筛队再去那边再加嘛，尽量抓，尽量捞。我们现在发现有66%是无症状，所以哦，你看到双北很高新北市现在多少？65人，对不对？65人中有66%，等于大概40个人左右是无症状捞出来的。如果没有捞出来，这40个人会怎么样？在家里继续社区传染，继续整个拓开嘛。对，所以说其实这个案子就可以知道，快筛能量在整个病毒防疫，或是说 PCR 能量在整个病毒防疫里面有多重要。然后陈时中现在告诉我说，这种社区性的 PCR 很重要，很重要，很有效。可是问题是我们早就不断在提议说，赶快自动化，赶快自动化，赶快自动化。所以哦，你看哦，现在民进党或是执政党希望可以甩锅，对不对？甩锅给双北，对不对？一开始甩锅给万华没有甩成功，甩锅给双北没有甩锅成功。可是宝杰哥，你有没有注意到今天柯文哲记者会说一句话？说什么？柯文哲说1个月内会清零，对不对？他还说，可是哦，其他外县市没有做大规模的筛检跟抓出感染源的话，其他外县市还是会有确诊案例。那我就要问喽，如果到时候双北的确诊数压下来，可是如果有其他县市确诊数来拉高的时候，你一样要用对付双北或者用网军去责怪双北的方式去责怪那个县市吗？如果那个县市又是民进党执政的县市的话，你会不会又回过来喊？那个时候就不可以责怪了，对嘛？那就是同岛一命了。又回过来跟我喊要同岛一命，我们的敌人只有病毒，不是彼此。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坦白说，我不是要帮侯友宜或帮柯文哲讨公道，我们是要帮双北人讨公道。我们确实非常非常努力的让这个疫情希望可以降下来，可是不要再把我们双北的人讲成是病毒的源头。好，所以小谢，其实我非常意外是，今天是台北市的议员，竟然是用坐牢2个字来形容台北。对，我是很不能接受用坐牢去形容啦，因为呢，他自己我犯了什么错了？对，因为坐牢，我犯罪了吗？我在坐牢。坐牢就是针对犯罪的人、犯法的人才要去坐牢，这是我们全中华民国老百姓都知道的事情嘛。可是你看看这个数据，其实台北市的状况是有逐渐在变好的。不是，没有为什么还讲断章取义？坐牢不是你讲的吗？是，所以我们可以看，你为了保护范云，你这样子把台北市给卖掉了。
这就是针对当时，因为现在疫情开始变好了，自然会有很多人希望去追究当时的责任是什么。是在过程当中，因为疫情一直很严抓重，战犯，所以大家会觉得先去做抗议的事情，待会我们再回来看。可是现在疫情缓降了，到底3+11这件事情是怎么回事？是时候要来追究了吧？所以这个时候，先是想说推给万华好了，反正呢，万华的我们都支持民进党的嘛，所以那好像没关系。结果被宝杰哥你骂爆之后呢，赶快转身哈，那干脆我们直接丢给双北好了。所以双破罐北就破摔，水大一点。是，如果多一点人的话，就不会这么被针对了嘛。所以呢，其实也不只有苗博雅，包括王浩宇，他也说出来声援苗博被罢免那个王浩宇，而且你看，王浩宇的脸书里面有特别一段，你说你怎么都就没有辩护3+11啊，没有辩护诺富特？他讲什么？你让我们灿哥怎么办？灿哥自己也有讲哦，大家可以看我手上这个资料，他是怎么说的？他说。我看到群聚感染的个案哦，有来自很多地方的啊，但它的源头大部分都还是跟双北的热区有关系。所以在他的言谈之中，他也讲说嘛，任何人传染到我们这边就是双北这个足迹史，好，双北足迹史。所以你会看到，不管是从这个范云，然后苗博雅。王浩宇，甚至这个基进党的张博洋到郑文灿，是不是每一个都希望只要讲到感染源是哪里，离我越远越好？对，现在就是推给双北。可是我觉得双北本来是万华，现在转成双北。对，因为万华其实也是在台北市嘛，他把范围弄大一点，多抓一个侯友宜进来就没有错。可是问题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当时的时空背景是发生什么样的状况？是其实中央当时已经晚了。台北市跟新北市是很快的去做了一个决定，要用快筛的方式把所有的人抓出来。所以台北市跟新北市，我们回过头来说，我们是把这个病毒锁在了双北，很快的透过3级去让它不要再扩散出去。你去看苗博雅讲话，他说这些有的不知道是星星之火还是什么东西，他说就是这些火才烧到全台湾的。是，其实实际上如果真的要烧，是按照指挥中心原本的做法，就是坚持不做快筛。如果你当时你不做快筛，你再拖下去，那人是会移动的啊。我可能从台北到台中，台中到台南，移动的面积越来越大。第一个没有3级，第二个母亲节是可以到处跑来跑去的。母亲节这件事也是非常的荒唐哈，当时就很多人提醒指挥中心，告诉陈时中说，这个母亲节是不是要提醒大家说不要有太密切的接触？当时他们是怎么说的？他们也是告诉我们说没有关系嘛，可能戴口罩就可以啦。结果最后大爆发，是不是跟母亲节有很直接的关系？有嘛？所以陈时中他说他要对3+11负责，可是我们没有看到任何具体的负责办法，我们反而看到了很多跟民进党有关系的，很多跟范云有关系的，开始把矛头指向双北。但是双北市民，不管是说机师也好，机组员也好，任何人生病染疫都不是我们愿意的，我们也不想要去传给任何人。所以我们在讨论的时候，应该是针对政策，应该是针对政府的漏洞去提出监督批评，不是把这些问题转移到人民身上。不是你要杀柯文哲，你就杀柯文哲吧，柯文哲做法就把柯文哲干掉到爆嘛。你干嘛要拿万华人？你要拿双北人，他要干嘛？拿来祭旗？因为这样是最好搞对立啊。比如说双北的这个疫情还有，可是我们中南部都没有的时候，中南部的人会不会觉得说，如果不是因为你们，我早就解封了，我就可以回到我正常的生活？那你们的首长是谁？是台北市长柯文哲跟新北市长侯友宜嘛？所以我南部我的小吃店开始生意越来越差了，我想要解封，我没有办法解封，这时候我怪谁？怪柯文哲跟侯友宜。但问题是说，你为了政治目的去把这个斗争的脑子动到市民的身上，这是我觉得非常不能够接受的。不是，我们刚才讲到这个这么大的灾难，民进党绝对不会背这个锅，他绝对不会认这个账，所以他要甩出去。所以我们看到今天所有的网军、所有的侧翼，全部都攻击说是双北搞的，是大家陪双北在坐牢，还有就是双北的市长绑架了大家。这个时刻，柯文哲绑架，再跟我约的时间应该够，北市清零是做得到。他到底是一个政治动作，是把这个甩回去，还是说他真的做得到嘞？我觉得柯文哲是有点理想化，因为他是医生，他不会说无的放矢了啊。但是他不晓得这个句话丢出来以后的政治效应是什么？会有政治效应？他这个政治效应被中央政府惨了吧？为什么？这份疫苗不能停了吧？因为现在已经开始施打了嘛。对。那开始施打能停吗？不能停啊！你这每个礼拜都要打，一直要打下去。你说第1期、第2期、第几类开始噼里啪啦一直搞嘛？
他也承诺了嘛，都每一个礼拜要打100万剂啊。对，那这2个都不能停啊。其实真正的清零的积极面的工具是什么？是疫苗嘛。所以它这个效果是一体之两面啊。如果这中间疫苗断掉的话，哇，那中央政府惨了。是，所以现在陈时中听完这句话，已经无形中给他一个压力，是吗1个月，他甩锅给中央吗？他等于不是说甩锅了，大家来一个目标管理，好不好？大家用做会来表，是够为对不对？1个月时间，大家一起搞完你就知道了嘛，对不对？好，他1个月定出来之后，那这个我们的侯友宜本身也这边有压力啊，对不对？我也要清理的嘛。对，他突然间启动这个清理的这个机制以后，大家就追踪这个目标。我设定一个新的战场。对呀，就开始清理战场了嘛。那这个很现实啊，这个东西就是方法，那工具在谁手上？在谁手上？在市长手上啊。但是中央没有工具，中央只能够给资源嘛。对，真的在操作这些工具，像 PCR 啦，或是医疗资源啦，对，或是疫苗的施打啦，这个整个执行面的工作，其实是在地方首长。所以你说他现在有 PCR 了，他现在有快筛了，他就敢做了。对啊，是啊，所以他这个东西一丢出这个议题来哈，等于他创造一个新的一个开始。等于说只有1个月时间，大家就把这个事情给你干完嘛。对，所以你也不要扯。那这个是柯文哲，他是有意还是无意，我不知道。但是这个结果就是中央有压力。是。然后再过来看中央在干什么？中央也想甩锅给他嘛。是。中央已经想到说这个事情快结束了，那结束之前呢，先要搞出一个定论出来。对。这高博关铁，这是柯文哲干的。就是阿公点 manga 就开始所以就变成双北跑出来了。所以说搞了半天，大家都知道。现在这个疫情慢慢受到控制了，这个疫情一控制了以后，大家就要找战犯，这个时候赶快甩锅。大家开始丢嘛，两边甩锅嘛，甩锅开始就要甩双北嘛。刚刚小金讲得很好嘛，因为双北是代表什么意思？我们把它扩大来看的话，就双北害着南部人没有办法过正常生活嘛。他就把台湾分成2种台湾人嘛，两种台湾人，一种就是属于说支持民进党的台湾人，一个是支持非民进党的台湾人，这就会变这种分裂方式。他不怕分裂吗？他不是，他是故意给你搞分裂，还是在搞政治运动嘛？他用政治运动的方法来巩固他这个战场的胜利。最后，因为最后觉得他取得胜利嘛，因为为什么你知道吗？你们都在讲7月8月。他最重要的是指9月15号，立法院开议啊，立法院开议要不要换行政院长啊？那代志大条哦。9月15号，9月15号，9月中旬啊，还有8月8的8月公投，8月那个公投我就不讲，光是想到说民进党内的党团要不要给你陈时中过关？陈时中不可能过关嘛，因为已经伤亡惨重，你怎么可能继续干卫福部长？是吗？所以不可能啊。9月会改组？不，他不是。我现在请问你嘛，民进党你很清楚嘛？一个太鲁阁事件多少人损失多少人？市长交部长没了，40几个了嘛，就部长下台。那你现在到今天400多了，国队没倒台哦。开玩笑，不可能，一定要找战犯出来砍嘛，党内也要砍的嘛。为什么？万一你留你在那边的话，我明年怎么选举啊？你变成负面，你搞拖参谋，所以我要把你处理掉以后，我清理完战场，我明年的县市首长好选举，你知道吗？他现在的算法是算明年能不能够继续巩固政权，算到明年县市长，当然是这样。明年不能巩固政权，明年如果输掉的话，你知道什么情况吗？什么情况？就马上进入所谓的2024的交接期。对呀，看这个样子苗头不太对劲嘛，所以他拼命甩锅，拼命甩锅。现在每天都跟你在搞嘛，每天跟你搞民调，就是跟你搞斗争，跟你搞1450，就是锱铢必较，然后每一步。在政治上，我都要得分。是，他都得小分哦，他不是得大分。对，他没有给你搞大的。现在很难搞，北贵关的双北给你搞看，都找小咖出来搞，大咖不出动。是，你看到没有？找大咖来，看起来都是搞模糊的。那陈时中坐在那边 ，BNT， 每天喊 BNT， 喊了2个礼拜 BNT 了。BNT， 我跟你讲，就是有个剧场叫做果陀嘛，果陀来了。这个小说从头到尾果陀没有出现过，他 BNT 喊了半天 ，BNT 不会来了，他糊弄你。你觉得不会来？我不知道，但是他在糊弄你。陈时中每天在糊弄，他本来就是个糊弄大师嘛。他从当部长开始就说谎，一路说谎到现在，你也知道嘛。所以我现在要讲的解释就是说，
市长、首长真的在做事，但是中央首长真的在搞斗争、搞选举、搞民调，所以这两个一比较，你就知道各自的目的跟目标不一样。因为柯文哲想的是说如何让他这个事情解决掉，他的民众党能够壮大；对，侯友宜想的是他的连任。然后呢，中央陈时中想什么？他想什么？陈时中想安全下庄，不要被告。然后还他会被告吗？当然，我问你嘛，3+11是谁干的嘛？3+11如果是他一个人全纲独断，他没有责任吗？监察会不会找他吗？这今天已经有市议员跑到台北地检署去告那个石崇良了嘛？对。但这种事情越来越多嘛，选举跟着选举的脚步，就责溯源，就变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两党斗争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交接点。那这个交接点会非常惨烈的斗争，会直接影响到8月份的公投，影响到2022的选举，所以这都是刀见骨的一场残酷的斗争。好，慧珍，当然我们把很多的筹码都压在了国产疫苗，可是今天高检署要去查高端，因为大家看不下去了，你怎么会这样上下这样坐云霄飞车一样，6根跌停板就4根涨停板？对，而且这个股票你仔细看，真的其实蛮不寻常的。从2月1号它的股价才106块，结果3个月里面竟然股价来到最高，5月26号最高的时候来到410几块。然后呢，5月28号宣布说，卫福部要跟他买500万剂疫苗，本来以为是利多，没想到利多之后的隔一天5月30号礼拜一开盘开始重挫，而且展开了6天跌停。那6天跌停的这个情况呢，到了什么时候画下句点？是6月6号，就媒体报道就是说6月10号高端要减盲了。这讯息一出来之后，从隔一天的礼拜一，就6月7号、6月8号，他们因为高端股价经过6根跌停之后，变成是一个进入一个分盘交易状况。分盘交易也就是每20分钟来搓盘一次。结果6月8号那个第二盘的时候，竟然一举拉到涨停190块。那时候直接后来攻上涨停之后呢，人家预估光是6月8号那一天的成交，竟然丢了17亿元。而且分盘交易砸17亿元。我跟你讲，分盘交易的特殊点在哪里？是你户头一定要有钱了，你才能买。像我们一般的交易是，我们3天之内交割嘛，它不是。分盘交易是你要户头里面已经要有钱了，你才能进去买。换句话说，五郎传偷17亿，坑了呀，准备要交易。所以这件事情是蛮不寻常的。包括现在我们有时候，我跟你讲哦，买股票的人哦，我们有时候会说啊，这个新闻出来是挺高端的，对他好，挺那个他不挺高端的是对他不好。买股票的人眼里没有蓝绿，买股票的人眼里只有时机点。所以现在回过头来看，这5月28号之后那6根涨停，是不是有媒体讯息出来之后，你说4根涨停？5月20那个5月28号从5月31号开始连续6根跌停。那个连续这6根跌停，其实也有不寻常的意思。因为我们当时在看那个新闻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好像很多负面出来嘛，很多负面消息出来，那是不是就是股价下杀啊？大投资人没有信心啊？你先回过头看，它有没有可能是主力有开始跌停之后，我才方便在190块捡便宜，我更大方的跳进来，在这是更大手笔的跳进来，开始扫价17亿元开始丢进去，丢进去之后连续拉了3到4根涨停，涨完停完之后又发生什么事？竟然又开始说我们那个什么 EUA 这个部分啊，说是高端要取得 EUA， 但是 美国 FDA 关门了。坏的消息又出来了，又出来之后，6月15号股价就开始波动，又从原本还不错，又跌到第二盘的时候，又跌到了6.35%，跌掉了258元。但是在这个时间点，竟然又有媒体又丢出个讯息，说什么？说这个高端呢，其实呢，菲律宾等5个国家，东南亚5个国家非常有兴趣，希望来这跟我买。这个讯息一出来之后，股价又开始呈现一个小涨的所以你发现高端这个股票非常不寻常的是，它太容易受到一些讯息的左右，而且还有讯息出来。而且我跟你讲，炒股其实最重要是3个元素。董事长刚刚有提到题材主力，其实还有一个非常重要，其实就是媒体的一个情况。因为很多的讯息，这个时候别人都没有，而且这个很奇怪，我真的觉得高检署要特别去查一下。